谁来帮俺家把蒜塔偷走吧？抽多少拿多少，1分钱不要。中午还管大锅饭。那是地呀，那是庄稼，白送给人抽，人家还得嫌咱这地里泥多路滑，这都是汗珠子掉地上就砸出来的响，哪能说不要就不要了？太阳升高，气温陡爬，邻居赵叔骑着电瓶车停在路边，老脸皱得像干树皮。老李还没头拔呢，刚从镇上回来，再班那收购价落到2毛了，人家还在挑肥拣瘦，2毛，连本都不够，可不是嘛？雇个熟练工1天120，还得供2顿饭，抽1斤蒜头，咱得倒贴1毛多工钱。你这5亩地，抽的越多，亏得越惨。不抽逃，地下的蒜头就不长个儿。我不信这老天爷真能把人往死里逼。小啊，要是单位能请假，回来一趟吧。爹一个人实在是弄不完了。李泽，你疯了！这时候请假，你是想提离职吗？还想不想干了？不是请假就辞职，反正我也待不下去了。连续1个月，我从来没有在12点前睡过。结果呢，绩效奖金跟我1毛钱关系也没有。离职通知给你了，再见。李泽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走出这大门以后就别想再回来。谁爱干你就去找谁干，我不伺候。后生回村收蒜，别折腾了，今年行情烂透了，镇上的冷库全满了，中交商早跑光了。总得试试，总不能眼睁睁看着我爸在那儿绝望。老李浑身一僵，缓缓直起腰。父子2人隔着10余米的蒜田对视。咋这时候回来了？公司不要你了？公司没我倒不了，但这5亩地没我，得把你累垮。回来干啥？这地里脏，你那鞋几百块钱一双吧？快上去别沾身土，爹一个人能行？爸，别撑了，2毛钱1斤的东西，咱不求那些老板了。我这次回来就不走了。有谁知道哪里可以租到冷库，还有冷链运输的，请与我联系。有偿。李泽，你发这个有屁用？这5亩地就是一片烂草，不信咱走着瞧。说，现在全县冷库全满，储存费1天1个价，已经翻倍了。这时候谁敢收？收1斤亏2矿。我是做慈善的，强子，蒜叔求你，你给指条明路。这几千斤蒜头要是砸手里，我今年连农药钱都还不上啊！哼，明路就是趁早拉去喂羊。当初我就说种这么多活该，非得指望这地能生金子。说你就认命吧。不收了，滚！我的蒜头呀，就指着他卖钱给儿子说媳妇儿呢。一辈子就守着这几亩地，庄稼人没本事，连这点汗水钱都保不住。爸，别求他们了，2毛钱，咱不卖。不卖全烂了，那都是钱啊，小泽，咱家还欠着贷款呢。冷库不收，咱自己找买家，咱绕开他们。找谁？谁能买这么多？爸，咱们在网上卖，不走线下，直接卖给城里人。哟，大才子想玩高科技呀？我可提醒你，快递那点运费能直接把你家这5亩地赔个底儿掉。爸，冰袋得多放2个，现在天快热了，路上走2天全靠它保鲜。这一箱快递费得10几块，够咱卖好几十斤了。小泽，这真的是人家没见着货就给钱？这叫预售。爸，第一批50箱已经卖完了，咱得赶在天亮前装好发走。师傅等会儿，大爷，装不下了，明天吧。这里头是刚抽出来的，脆着呢，千万别给压折了。咋样了？人收到了吗？收到了，第1单的买家刚确认收货，正在上传照片。快，让爹看看咱那蒜台在城里人家里啥样，是不是还跟刚拔出来时一样俊？我发的时候明明是好的呀，箱子里全是热气，蒜巢全捂烂了，咋办？咱给人家解释啊，咱不是存心的。爸，来不及了，你看后台。早就说了，种地的玩电商，那就是嫌赔的不够快。爸，蒜藤是活体，采下来还在呼吸产热，这常温天闷在纸箱里2-3天，花苞肯定全变黄。那冰袋呢？咱不是塞了冰袋吗？冰袋只能撑20个小时，剩下的时间他们就在箱子里自己把自己烧死了。骗子农奴，拿这种烂货糊弄人，发黄，狗都不吃。小泽，咱没糊弄人啊，咱是连夜下地抽的呀。运输3天期间，蒜瓶水分流失，自然氧化，这是正常的呀。爸，城里人不看成，他们只看收到的货，这么多单投诉，咱得赔个精光。哟，李大才子，这哪是做生意啊？这简直是给快递公司送钱，顺便往咱村脸上抹黑呢。强子那是快递跑慢了。叔，听我一句劝，这碗饭你们端不住，趁早把剩下的蒜台烂地里得了，免得越赔越多。不弄了，这货不对。
爸，你要干什么？什么高科技，全是骗人的！咱老实巴交种了一辈子地，到头来反倒成了骗子了，不卖了！家人们避雷，就是这家店，打着农民旗号卖烂货。你们看这蒜头都黄成什么样了？这种垃圾敢寄出来，简直是黑心透顶！就为了这1块钱的差价补偿，他竟然连发了30条差评。他凭啥骂咱黑心？咱半夜漏水里抽出来的菜，咱哪黑心了？这就是所谓的助农，我看是助纣为虐。这种农民不值得同情。别让他说了，关了他！爸，砸了屏幕也堵不住他们的嘴，这就是他的活法。这是忽然种地的，一辈子求个名声。现在倒好，全中国都知道咱家卖烂货了，我这老脸往哪儿搁？李泽，差不多得了。你以为你在救你爸？你这是在把他的老脸撕下来踩，趁早关店，让那些游客来免费摘吧。虽然不挣钱，起码不挨骂。爸，回屋睡吧，明天咱想别的法子。法子？这世上哪还有咱庄稼人的法？坏了，全坏了！这杆子太硬，把底下的养分全抽干了，再不拔，这一地的蒜头就全成了废品。灯线不接了，路封了，车进不来，寄出去也是臭在半路，2毛都没人要。冷库炸了，赶紧拉走，别占我地方。叔，还没烂完呢。爸，咱得保住底下的蒜头，蒜头要是也烂了，咱家今年就真的彻底完了。保拿啥保？雇人抽一斤得贴1毛5，咱兜里连买种子的钱都没了。爸，既然快递发败不肯收，再不能看着它老死在地里，与其让它烂掉，不如全城的人来免费摘吧。那可是汗珠子掉地上砸出来的响，白给人，我不甘心。爸，这是唯一的路，让人来摘，咱能省下几千块工钱。只要蒜头抽了，地下的蒜头就能长。咱不求挣钱了，咱求个活路。让人家来摘，他们能给咱留个好名声吗？还会骂咱是黑心农户吗？只要他们亲眼看到这地，就不会再……爸，只要你点个头，我就发视频。再晚，蒜头就真的一点救都没了。拍吧，大家看看，这就是我爸。不是咱不想卖，是快递太慢，冷库不收。咱求个活路，5亩地全免费，大家直接来地里摘，不仅免费，咱还供水。没动静，我就说咱这破地，谁稀罕跑几百里路来拔草？关了吧，别在那儿丢人了。爸，再等等，只要有一个人看见，就有希望。离得近的朋友帮一把，别让老实人绝望。兄弟，发个定位，我开着皮卡带我弟兄们来了。大爷地在哪儿？我们已经下高速了。爸，快醒醒！你听，村口是不是有喇叭响？这咋回事？咱村啥时候成赶集的了？快看这牌照，邻省的都来了。大家慢点，别急，进地里千万别踩大蒜根，顺着垄沟走。大家都是来帮忙的，千万保住地底下的蒜头。兄弟，定位发得准，我从邻省连夜开了4小时，就冲大爷那句管水。咱今天得把这片地包了。宝贝，今天咱不玩游戏，咱帮爷爷救庄稼。小泽，这是你招来的，这要是出点啥事，我这主任还干不干了？主任，顾不上了，蒜他再不抽，全村都得亏死，您得帮帮我。大家听我指挥，年轻的跟我去算地，老人和孩子跟村主任去那边。大家不要急。强子，咱那蒜塔也老了，要不你也去网上喊一好子？喊什么喊？全村的流量都被李泽小子占光了，我就不信这好事能长久。呸！显摆好事人都往他家地里跑。王强，你看着点脚下。哎呀，叔，不好意思，这地太滑了，我也不是故意的嘛。听我说，抽蒜头得抽最中间那垄，那里的最香。大家别挤在边上，都往里走，踩一脚没事儿，老李大方着呢。王强，你干什么呢？你让人家往地中间钻，那是存心想毁了我爸的苗。又你这话说的，我是看你家生意太火，好心帮你们疏导交通，你自己发视频说免费摘，既然是免费，被踩2脚怎么了？心疼钱啊？强子，咱是邻居，你这心咋长的？你这是往我胸口上踩呀！叔，我这是教你长记性，互联网的便宜是那么好占的吗？是不是咱们真给人家踩坏了？要不咱走吧？哎！哟，大家快看啊！李大叔心疼钱了，嘴上说免费，这会儿又动手赶人了，这不就是骗大家来帮干活，然后又翻脸吗？大爷，不让摘你就别发视频啊！咱们大老远开车来，这不是耍人吗？我没赶人，我是怕你们踩坏了底下的蒜头。叔，做人得厚道，名声重要还是那俩烂蒜重要？你儿子不是大网红吗？这种事发上网，看谁还敢来你家？王强，适可而止。怎么，大城市回来的高级人才要打人啊？来，往这儿打，我正好直播让大家看看你的真面目。关门，李泽，把栅栏拉上，我不让人摘了，让他们走，全走。看吧，我就说他们家是作秀，大家散了吧，回去给这家店点个举报，别让更多人上当。王强，你不是想拍吗？我帮你拍个大的。大家停一下，听我宣布个决定。各位，地被踩烂了，我爸心疼，但他更心疼大家白跑一趟。既然大家是来帮忙的，李家不差这口饭。爸，
王强就是想看咱发火，咱偏不发火。他想毁了咱的名声，咱就把名声做到底。乡亲们，对不住，刚才是我老头子小气了，大家辛苦了，别在那儿听闲话，摘完了别走，地头煮了大锅菜，管够。大翠，火小点儿，别把底儿给糊了。二婶儿，碗筷洗好了没？城里客人都等着呢。大家别急，说的是环保。大爷，这肉炖的比我家年夜饭都香，本来想摘完就走的，这碗饭下肚子，我下午还能再拔2亩。说啥钱不钱的，你们大老远来帮我收菜，就是我老李的恩人，敞开怀吃，不要钱，环保。装什么大头蒜？这肉得多少钱？我看你这5亩地卖了够这一锅肉钱。刚才那个引路的王强真坏，差点害我踩到大爷的苗，还好这大爷人好。大爷，别推辞，这蒜汤我尝了，真甜，这肉也没白吃，这钱您拿去给大娘买件衣裳。使不得，说好了免费，我这大锅菜也是请客，哪能收钱呢？您实在，咱城里人也不能没皮没脸，拿着。这老头走狗屎运了，说是不收钱，这比卖菜挣的还多，装，接着装。小泽，你瞧瞧，这都是人家主动留下的。我这辈子卖菜，头一回见人给钱给的这么心甘情愿。爸，我数了一下，加上那些饭钱和菜钱，咱这5亩地刨去成本，剩下的竟然比那个王经理给的收购价还高出3成。咱原本是怕挨骂才免费，没成想人家城里人心肠这么热。爸，我就说，只要咱新城，互联网上不全是诈骗。以前总觉得外头人精，咱得防着。现在看来，这人啊还是好人多。小子，明天咱这锅里肉再多搁2斤。家人们，这就是那片全网最暖心的大锅菜蒜田，风景绝美，人心更美，最美蒜田不接受反驳，快给我冲！爸，没了，全抽干净了。这就没了？我折腾半个月都没弄完，这帮孩子一天就给耗光了。王经理，你不是说这波热度很快就过去吗？现在全县的网红都跑他家去了，我这边的菜都要烂了，你到底收不收？小子，叔求你了，俺村这10亩蒜田也快死在地里了，你帮俺也拍一个视频吧。赵叔，你别急，俺也杀猪，俺也支大锅，只要能把菜卖出去，俺全听你的。老赵，看把你急的，小泽这孩子心热，肯定帮。成，赵叔，我明天一早带设备去您地里拍。哎，这些城里孩子人是真热情，可这扔东西的手也真是快。这一上午光垃圾咱就收了10几麻袋了。可不是，你看这垄沟踩得实沉沉的，回头挖蒜头估计得费老劲儿了。热搜撤了，人散了，除了这一地的垃圾和踩实的土，咱村还剩下什么？李大才子，怎么着？这就没戏了？你请人吃肉，人吃完抹嘴就走，落下一地垃圾还得咱自己扫，这买卖回到姥姥家了吧？小泽，这几天的热闹像做梦一样，可梦醒了，咱不能只留下一堆塑料袋。张叔，我想过，蒜台1年就这几天，虽然赵叔他们家还有，但等这一阵风刮过去，咱们村还是那个穷山沟。所以啊，文旅不能只靠蒜台这几天，大锅菜的热度能救急，救不了穷。你想想，能不能把这人情味儿变成长久的生意经？行，张叔，我好好想想。停下！进村的一辆车10块，没交钱的往后倒，别在这儿磨叽。兄弟，早上来还没收钱呢。网上说这儿不仅免费摘，大爷还请喝汤，怎么现在开始设卡了？网上说那是老李家，这路可是俺家门口，打这儿过，车轮子就得占俺家的土，收你10块管理费，怎么了？行，大家都来看看啊！最美蒜田红了就开始宰客了，这就是淳朴的民风吗？王强，你在这胡闹啥呢？你这要断了全村的后路啊！我胡闹，是他老李才不讲理。反转了吧？果然天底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这就开始割韭菜了，刚分上就取关。我今天非得把你这路障给拆了不可！来啊，你往这儿劈，只要你敢动手，我就上网上说你们李家父子仗势欺人。爸，交给我。强子，这钱你收的烫手，带上地契来村委会坐下谈。这口汤我让你喝个够。强子，尝尝今年的新茶。李泽，少整这套虚的，别耽误我在村口收钱。把我叫到这儿，是想把我送派出所，还是想仗着你在外面读过书，给我上思想政治课？你想多了，我找你来是想让你正大光明的收钱。啥玩意儿？你让我收钱？你不怕我坏了你的大计？昨天你设卡那是劫道，网友一人一口唾沫能把你淹死。但如果你是代表村里统一收管理费，那叫规矩。这汤你想一个人偷偷喝那是苦的，大家一起喝才是甜的。
村里决定成立合作社，停车费统一收取，每辆车10块，这钱进村集体账目。强子，你人机灵，路面熟，这维护秩序、统筹车位的活你来干。村里给你发工资，年底还有分红。那我那块地，不光是你，全村的酸地都要整合。以后游客来了，谁家拔完了，你负责引流到下一家。咱们得抱团，不能内耗。我干。四哥，你不记恨我？我之前那么作妖，还带头排挤你。强子，蒜头抽完了，底下的蒜头还得长。要是这片土都烂了，咱们谁也长不出来，你说是吧？强子，你这看啥看？我可是合作社管秩序的，这地里乱糟糟的，我这岗位职责也过不去啊。收钱我懂，立这玩意儿，那些城里人能听你的？人走了，谁管你牌子上写啥？强子，规矩是定给讲规矩的人看的，只要咱自己把这块地当宝贝，别人就不敢把它当垃圾场。好，赵叔，别看我，看手机那个小圆点，就像平时跟我说话一样就行。预备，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老赵。不行，小子，俺这舌头打卷儿。我可程赵叔，这边感情虽然差点，但总算说全了。我剪发出去。小子，是不是树长得太磕碜，网友不待见？还是俺这大锅菜里没放够肉？赵叔，不是人的事儿，更不是肉的事儿，是风停了。互联网的流量就像割麦子，第一茬最猛，割完就没了。没事孩子，叔知道你尽力了。明天俺自己去集上拉着卖，能卖一根是一根。小子，你看这屋收拾的中不？保准城里人睡了不想走。中，太中了。嫂子，这叫原生态，城里人就吃这一套。这就是你说的那家，空气是不错。王姐，您怎么又跑这300多公里过来了？算是够吃了，可我这心瘾没解。打从上次在你这儿吃了一回，我回城里吃啥都没味儿。王女士，快入座，今天这大锅菜管饱。哎呀，这豆腐吸饱了肉汤，还有这大蒜，糯叽叽的，真绝了。在城里吃的是应酬，在这儿吃的才是饭啊。小泽，这屋我要了，就住2天，听听蝉鸣，睡个安稳觉。王姐，您是咱第一个回头客，这2天算我请。那不行，生意归生意，你得赶紧弄个链接，我好在群里发给那帮驴友。好吧，王姐，拿老弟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您的民宿已成功发布。这山上竟然还有这种地方！这颜色比山下的蒜田更深。主任，后山那片桃花林是怎么回事？那么大一片，怎么没听人提过？哦，你说那儿啊，那是早些年大集体时候种的。后来大家伙都忙着种大蒜，那地方地势高，没水利，就没人管了。咋了？几棵野树也没当个正经林子。大蒜是生计，这景色就是招牌啊！火了，这回是真火了！博主，人家到状态以后。小泽，你这画的是啥宝藏图？咱这破村子，看大蒜还用得着地图？弯腰就是。赵叔，这叫体验感。城里人来咱这儿两眼一抹黑，有了这个，他们就能像寻宝一样逛咱们村。
你看这手绘风格，好治愈啊！快帮我在桃花林这儿拍张照，发朋友圈就说找到世外桃源了。网友都评论说这像寻宝图，问我哪里能领到。博主，这地图还有吗？李泽，你那手绘地图在网上刷屏了，这种怀旧风太抓人了。我连夜帮你做了个电子版，加上了实时定位功能，以后游客扫码就能看。小泽，你这孩子，复印费、纸张费前前后后搭进去好几百，一张钱没收，全免费发了。咱这合作社还没挣钱呢，又亏了一笔，你说图啥？主任，这叫引流，只要人来了，咱们的大蒜、大锅菜、土特产就不愁卖。等人坐满了咱村的石凳，你就会发现，这点小钱亏得值。民宿消防验收报告、餐饮卫生许可证，这2个没拿下来，你这合作社的旅游项目就不能合法经营。小泽，咱这1个月跑了10几个衙门，鞋底都磨薄了，才盖着2个章。这民宿非得要这么多纸片子啊？主任，没这些，万一出个火灾或者食物中毒，咱们谁也赔不起。这就是咱这老村子变景区的敲门砖。爸，你回去歇着吧，大太阳底下的，你跟着跑啥？我跟着能帮你拎个包，买瓶水。万一你跟人磨嘴皮子累了，爸还能帮你拿主意。咱东李庄这事儿不能让你一个人扛。小泽，别熬了。刚才镇上给我透信儿，说咱那桃花林的基础设施不达标，要是拿不出整体规划图，消防那关铁定过不去。这规划图得找专门的设计师，一张图纸就要好几万，咱上哪儿弄这钱？走，咱们先去村委会。我有个想法，得画出来给大伙看。春摘蒜苔，夏收蒜头，秋采山果，冬腌酱菜。各位，咱们东李庄不能只靠那几天的卖蒜钱。春天咱们卖风景和鲜蒜蹄，夏天收了蒜头正好供城里超市，秋天桃花洛神接的是桃子，冬天咱们把剩下的蒜腌成酱菜发往全国，这叫全时段创收。说得对，以前咱们是看天歇半年，毛4季都有东西卖，这生意才叫长久，这人心才聚得齐呀。李泽，这里的动线设计我已经改好了，消防通道和污水处理完全符合民宿挂牌的标准。目前已经有10几户村民签字报名加入合作社了，大家都等着这份规划书去镇里拿批文呢。李泽，你这4季图画的是不错，但我想问你，冬天的万把斤酱菜腌好了，你怎么往城里送？靠村民的农用3轮车吗？物流确实是目前最头疼的成本问题。我以前在外面混的时候，认识个搞物流的战友，他是咱临县的。你要真能把这些东西弄出来，我可以帮你们对接物流，运费起码比你在网上找的便宜3成。强子，你要是真能牵上线，你就是合作社的运输部长。少废话，我这也是为了让我家那几亩地多挣几个钱。成败全在这本东西里了。小泽，就凭你怀里这本本，镇上真能给咱批电费补贴？这冷库一天赚下来，光电费就能把咱村掏空。说这不是废纸，规划书里写的清楚，冷库是咱们4季产业的中转站。镇里看了这套方案，觉得咱们不是在胡闹，已经特事特办，把咱们列入乡村振兴扶持名单了。电费按农业优惠价走。成了，只要电费降下来，这冷库就是咱的老命根子。各位叔伯，咱们5个村凑出来的这笔维修费就在这儿了。冷库修好，咱们收回来的蒜就不怕王经理压价了。我在这里当过临时工，也在这里眼睁睁看着大蒜因为坏掉被倾倒。20年前这是公家的，咱们说了不算；10年前这儿被王经理包了，咱们更说了不算。这回咱自己说了算。东李庄李泽，你的铁疙瘩到了。小泽，就这破箱子，真能把蒜苔变黄金？这二手的靠谱不？主任，这叫脱水加工，鲜蒜苔放3天就烂，烘干成干菜，保质期能从3天变半年。咱们不卖鲜货，咱们卖的是时间差。小泽，这哪个？万一火候大了，咱这几千斤蒜苔可就全烤成炭了。爸，别慌，您看这个绿灯，保持45度恒温，这就行。您只要帮我盯着温度表，别让它跳红线就行。还没睡？看你这包装挺有意思的，我想通了，咱们不能只卖菜，得卖情怀。这一辈子的土地，这一辈子的苦劳，得让人看得见。小泽，把我也印上去，城里人不得笑话咱老庄稼汉丑啊！爸，这不叫丑，这叫根。只有看到这张脸，
他们才知道吃进嘴里的菜是怎么来的。这是俺家祖传3代的方子，用了18种配料。老李，你再尝尝，咸淡中不中？酱香够了，得再加点辣子。城里人现在喜欢这口。这酱菜有小时候的味道，给我带5罐回去送人。县城2家最大的特产店刚才打电话，想首批订1000罐，还要独家代理权。以前只知道卖菜，卖1斤挣2毛，现在弄进瓶子里，这身价翻了10倍。我这老脑袋真是不够用了。酱菜火了是好事，但这1000罐的量，咱们村的妇女主任一个人可干不出来，得雇人，还得办食品加工证。王经理那边已经开始举报咱们是非法小作坊了。泽哥，愁啥呢？人我给你带到了，这是我发小，现在在临县搞特产冷链和专线物流。我叫大刘，听王强说你们这儿出了爆款，但卡在运输和证件上了。我那儿有正规的共享中央厨房资质。王经理举报你们是小作坊，是因为你们在自家院里腌。但如果你们把半成品拉到我的合规车间进行最后封装，贴上我的代加工标，他告到天边也没用。那运费呢？咱们现在成本压得很低。泽哥，这你放心，班长的车每周末回程都是空仓，顺道给咱们捎走，运费能比你在网上找的便宜30%。好，强子，以前觉得你只会混，没想到这回你立了大功。李泽，我提议以后合作社的物流外联这块就交给王强管。强子，你要是真能把这条线牵上线，你就是咱们合作社的运输部长。泽哥，之前我帮着姓王的坑过你，还坏了咱村的名声，对不住，这回我一定把事干漂亮。就是这个味儿，在那儿吃都吃不出这种鲜劲儿。大家慢点儿，这是咱们村自己的菜，健康又下饭。咱们的话解冻的停车菜，健康又下饭。老板，这蒜香腊肉太绝了，我这趟带不走现做的。你们以后能不能搞个预定？我在网上订，你们真空包装发货。李经理，你们东李庄的酱菜现在名声在外，我这3家分店的黄金货架可都给你们腾出来了。不仅是酱菜，我们的烘干酸苔已经通过了 SGS 检测，保质期长，附水性好，非常适合进驻超市的市销柜。没问题，先签3个月的时效期，只要数据好，全省的连锁店咱们都能谈。小子，你快看，这还没到收割季呢，咱家门口的车就没断过。以前是咱求爷爷告奶奶找人买，现在是人家拿着支票找咱要货呀。看见没？这就是咱东李庄的底气。以后别再说种地没出息，那是咱没种出个名堂来。主任，这3份合同一签，咱们合作社的流水就彻底活了。王经理手里的那些霸王条款，该到清算的时候。小泽，赶紧回村委会，王经理带着律师来了，说咱们这儿成了网红点，干扰了他正常履约，要跟咱们协商解除合同。各位别等了，今年的酸头我不收了。现在市场行情腰斩，我那边的冷库全囤满了，按合同价收我得赔死，我也要养家糊口，这单我接不了。王经理，白纸黑字写的保底收购，咱村全指望这笔钱，你说不收就不收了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。看清楚了，这儿写着不可抗力，市场价格剧烈变动。老李，这世道变了，你们可以去告我，我律师团随时等着，但打官司起码1年。你们地里的蒜头能不能等这1年不烂？不行啊，等不到1年了。王经理，急着走干什么？如果我们自己找到了销路呢？这合同你是不是就不用赔了？哈哈哈！你们找李泽，你是还没睡醒吗？行啊，只要你们能把这几10万斤蒜卖出去，我求之不得。我倒要看看你拿什么跟我斗。东李庄、赵庄、西坡村、下河沿4村联保，光是大蒜头总产量就已经超过了100吨。算完了吗？这是我刚拿到的省城超市调查报告。你看这儿，普通蒜头在地头收2块，超市卖4块，但这种标着富硒认证的，1斤能卖到8块。咱们的蒜质好，硒含量肯定不低，
按市场2块钱卖，刨掉人工和运费，乡亲们顶多落个保本，弄不好还得赔钱。这就是差距，中间商还要再压一轮价，最后到农民手里的可能只有1块5。差别不在算，在有没有认证，有没有品牌。如果能走品牌直供，撇开中间商，这100吨大头能给4个村多赚出40万，那是乡亲们的血汗钱，是赵叔的贷款，是孩子的学费。认证需要时间，品牌需要投入，渠道需要关系。李泽，这些咱们现在全都没有。咱这算等不了，能不能加急给办个富硒认证？实在抱歉，程序就是程序，土壤检测报告、环境评估，最快也得3个月周期。小李，不是不帮，这认证是省里管的，镇上真没这权限。4个村100吨蒜，要是卡在认证上，我就真成了全村的罪人了。李泽，有转机！我联系了我师兄周教授，他的国家级实验室可以做加急检测，数据全省认可，但检测费用要2万。钱我想办法，只要能出报告就行。光有报告不够，认证想走绿色通道，必须以农业合作社的名义申报，不能是个人。但我查了，你们村之前那个文旅合作社，这怎么了？经营异常？你们文旅合作社的经营方位只写了旅游开发和停车管理，根本不含农产品加工和销售。这种资质去申报富硒认证，系统第1关就得把你打回来。那就加项，重新注册。小泽，你想搞联村合作社，想法是不错，但丑话说在前头，董李庄前头，记账在你们手里。凭什么让咱剩下3个村听你们的？万一分钱不匀，咱找谁说理去？就是，咱各村卖各村的，好歹图个安稳。这是我去年欠下的5万块，去年这时候我差点被利息逼得去跳井，是小泽熬了3个通宵帮我把蒜汤卖掉的。你们在座的谁有这个本事？谁能让几千个城里人自己开车来帮咱拔蒜？本事长在人家脑子里，咱们地里只有土，没本事就听有本事的。这个名我照帮第1个签。既然大家没意见，那咱就按小泽说的办。联村合作社统一品牌、统一认证、统一销售。大伙儿都在等，咱们这合作社还办不办了？小泽啊，别等了。王经理昨晚亲自来过我们村，挨家挨户发了传单。他说他愿意按3毛1斤现结，帮我们把蒜头全收了。3毛？那是贱卖，我的品牌能卖2块。你的品牌还在纸上。他说跟着你搞那个虚头王脑的认证风险太大，他能帮我们卖，比你的品牌靠谱多了。大家看好了，现结3毛1斤，比外面的市场价足足高出5分。只要签了字，这钱立马装口袋。刘主任，慢着，别签。李大才子，人家乡亲们要的是现钱，不是你那还没影的品牌，别挡着大家伙发财。乡亲们，别被骗了，王经理嘴上说是3毛，可合同里写的是按收购当日随行就市结算，到时候市场价掉到1毛，他也只给你们1毛。大伙别听他念歪经，随行就市那是格式条款，我王某人的信誉在这儿。去年你们村遭了灾，是不是我加价收的？我帮过你们，你们信他还是信我？小泽，王经理去年确实帮过俺们，你的2块钱太远，这3毛钱太近，俺们等不起。100吨，现在你手里还有几斤肉？玩品牌，我让你连骨头渣子都不剩。既然那2个村选了王经理，咱不强求。100吨那是搞批发，30吨咱能搞精品。咱们不拼量，拼质。可规模缩水这么多，认证那边认证的事儿我再去磨。现在的重点是这30吨蒜头得有去处，咱们不走大货流转，
利用之前的互联网热度继续拍视频，走社区团购和精品超市。李泽，这位是省城千万家社区团购平台的采购总监。东西确实是好东西，这品相在省城卖5块1斤都有人抢。我们可以合作，但有一条铁律：冷链预留。大蒜立地后，如果遇高温，口感和成色退化极快，必须全程恒温冷链。断一次链，品牌就塌了。只要出一次事故，平台永不合作。经理，咱们这量虽然不大，但以后常年合作，冷链运费能不能再降点？李先生，你那个山头路窄坡陡，冷藏车进出成本极高，这是全县最低价了，每斤2块。怎么了，孩子？算不顺？爸，王经理才3毛，咱们这1斤蒜的冷链运费就是收购价的2倍多，还没运到省城，咱就得亏得底掉。李泽，别在这儿对着账本抠搜了，我给你带救兵来了。大刘说之前的运输还能扩大，正好填我们的缺口。怎么样？我这运输部长不白当吧？李哥，强子跟我说了你们的情况，冷链运输最贵的是车皮和维护，外面的物流公司要赚差价。我可以搞到几辆2手的冷藏车，我自己会修会改装，只要咱能把车跑起来，运费肯定比外面报价低。看啥看？我可是管秩序的，路面清不清，车子跑不跑，那都是我的活。我这也是为了让自己年底多拿点分红，省得看你在这愁眉苦脸的，丢咱动力庄的人。车子和改装我能解决，但这儿有个死结，之前腌好的才不怕坏，但冷藏车挂了制冷机组后，底盘低，车身宽，咱这村路太窄，还有2个急弯，冷链车根本进不来这么多，更别提满载出去了。李哥，想保住这30吨蒜，你们得修一条能过重卡的路，我算过了，材料和人工最少得2万块，但这路得在收蒜前修好，满打满算咱只剩8天。这儿有2万，那是你妈走的时候攒下的，本来是留着给你在大城市买房结婚用的，现在你先拿去填那个路坑吧。爸，这钱我不能动，那是你的养老钱。路修不通，咱爷儿俩在这儿守着几万斤烂蒜，那才叫没养老钱。小子，叔这有1万，本来想还银行利息，我给银行摸了摸，延后1个月，路要紧。小子，你帮咱村解决了蒜台这个大问题，我也存了点钱，咱不求大富大贵，就求争这口气儿。看啥看？这是我之前收的停车费，还有这段时间攒的烟钱。说好了合作社物流归我管，要是路不通车进不来，老子经理不就白当了？成了。李泽，周教授实验室的报告起了关键作用。你们这片沙土地的硒含量是全省平均水平的3倍。这不仅仅是证书，这是你们大蒜的身份证。小子，就这么个小圆帖子，贴上它，咱这蒜就真能从3毛卖到2块，它能变金子？爸，这帖子是信任，有了它，咱的蒜进省城超市就不用摆在堆头上按堆卖，而是摆在精品柜台上按颗卖。它不能变金子，但能让咱的腰杆子挺直了。挺直了。标识有了，名分有了，但王经理在外面放话，说咱这是自欺欺人。要想真正立住脚，得让第一批吃到的城里人说好才行。送走了，咱这辈子的命根子，第一次坐这么高级的车去城里。
水分锁得很好，硬度达标。李泽，这批5000斤全过了。说实话，比我们之前那家老牌供应商的成色还强。李泽，爆了！第一批进社区团购的用户反馈非常好，大家都问这蒜怎么这么香。我们领导想跟你们签长期合同，甚至考虑给你们全省首页推荐。冷链3号车，动作快点！这批酱菜下午就要进省城超市，别耽误了新鲜劲儿。爸，看啥呢？今年咱们的富硒蒜还没出土，预售款就已经回流1半了。还有一直给咱找麻烦的王经理，也因为压价被举报，生意崩了。我们也算是慢慢走上正轨了。小泽，爹以前老跟你吵，想让你飞出去，别回来受这份累。那时候我觉得这地是根绳子，把我这辈子死死绑在了土里，动弹不得。但这几年跟着你折腾看明了，地不是绳子，地是命根子。只要人心往一处使，这地就是一家人，它能养活咱们，更能给咱长脸。